Hello， 大家好，我是 NEO。 我们频道的朋友很多都对宗教挺感兴趣的，那今天我们就再来聊一下宗教的话题。今天我们来聊一下基督教与天主教。那影片开始之前， NEO 要先说明一下，我本身并不是什么宗教狂热者，目前也没有什么宗教的信仰，我只是将在网络上找到的资料做一个整理，希望大家如果有意见的话都可以理性讨论。那如果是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朋友，也欢迎你订阅、按赞、分享，同时开启小铃铛，这一些都是免费的，而且啊，这样子在每周更新影片的时候就会第一时间接收到通知哦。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大家应该都知道，我们现在国际上通用的西元年就是以耶稣基督出生的那一年当作元年，所以也就是在2021年前耶稣基督诞生，他被认为是唯一的神耶和华的儿子。按照教会在西元四世纪的历史记载，第一个基督教教会是在耶稣升天与圣灵降临，大约是在公元30到33年之后由耶稣的使徒所建立的。当时因为基督教有很强烈的排他性，所以导致了耶稣基督一行人遭受到迫害，因为他们的一神论主张其他的神灵都是伪神。而当时罗马帝国的其他宗教大多数都是属于多神教，所以当他们听到基督教的人说，如果死前没有皈依基督教的话，那你就准备下地狱。试问看看，谁听到这样子的话会高兴？而且啊，基督教的一神论也直接挑战了当时统治者的神性。毕竟在那个时代，要作为统治者，就是必须要是神的代言人，就像我们中国的皇帝也都是天子一样的意思。于是啊，在这样的背景之下，耶稣基督被钉了十字架，而跟随耶稣基督的十二门徒，结局也都是以殉道为收尾，可以说是最早期的政治迫害。由于一开始啊，跟随耶稣的信徒他们都是犹太人，所以耶稣一开始是以犹太教的希伯来语圣经作为基础在教导他的信徒。但是因为耶稣的版本跟犹太教的版本有越来越多的不同，所以后来耶稣所教导的版本就成为了我们现在所说的基督教圣经里头所谓的旧约。那这边要讲一下，除了旧约是由耶稣他直接教导所记录下来的，其他的例如是新约的圣经啊、圣母经等等，都是后人依照自己的想法推断这样子是对的而去写出来的。至于是不是真的耶稣的本意，那就见仁见智了。基督教受到迫害啊，一直到西元313年，因为当时罗马帝国的君士坦丁大帝他也信仰基督教，所以啊，他就颁布了米兰赦令，承认了基督教徒的合法地位。自此之后，基督教才脱离了迫害。假如罗汉现身，下凡普度众生啊！拜谢。成为了国教之后呢，君士坦丁也把他管理帝国的那一套制度带进当时的教会里头。原本的教会是没有阶级之分的，只是每个人有不同的职位而已。比如做教会执事的、先知讲道的、使徒传教的等等，每个人工作不一样，但是地位相等。但成为国教之后，君士坦丁的做法是把教会从神父、主教、枢机主教、红衣主教、教宗等等一层一层的堆叠起来，宛如一个政治体。同时为了让原本异教信仰的人能够接受这个新的国教，异教信仰的仪式还有内容也都被融入到当时的基督教里头了。一直到西元1054年，因为这几百年当中大家解释圣经都用自己的想法，觉得我这样解释才是对的，你那样解释是错的，一直不断的产生矛盾。然后碰巧又碰到了罗马帝国分裂，所以呢，基督教就分裂为天主教跟东正教两个教派。其中天主教就是以鼎鼎大名的罗马教廷为中心发展到现在。那么说到罗马教廷，大家的第一印象是什么呢？是很有钱吗？还是它有金碧辉煌的建筑？刚刚我们前面也有说到，
因为君士坦丁他将管理帝国的那一套体制带进了教会，所以啊，为了利益，罗马教廷也做了很多商业的考量。例如旧约的十诫当中所说的不可拜偶像，罗马教廷就不吃这一套，因为当时人们进到教堂，如果只有一个十字架，什么都没有，大家根本不知道要拜什么，这样推广起来就很困难。所以当时的主事者就说，那就做一个形象来膜拜吧。于是就将十字架上做成了耶稣钉在上面的样子。没想到这样做的效果还不错，所以啊，主事者他也不管十诫当中所说的不可拜耶和华以外的神，他又说，那不如干脆连耶稣的妈妈还有那十二门徒也都做成雕像来膜拜吧。自此之后，信仰天主教的人就越来越多了。于是主事者他又说了，那不如干脆把教堂做成跟观光景点那样漂亮吧，这样子人们会更喜欢来教堂。所以也就演变成了今天天主教不只拜耶稣，也拜圣母玛利亚，教堂里头不只有十字架，也有许多的雕像。当时的主事者做了这样子的改变，在推广宗教的角度上来看，确实是快速的增加了许多的信徒，但是其实背后的目的是为了从更多的信徒手中获得更多的捐献，赚更多的钱。十字军东征时期，因为打仗需要很多的钱财，于是教廷就无所不用其极的想从信徒当中捞更多的钱财出来。首先就是因为当初君士坦丁将教会的运作融入了阶级制度，他们说只有神父可以跟上帝沟通，所以如果要告解，你就只能透过神父才可以。哎，谢谢神父啊！哎呀，如山小姐来告解啊！好啊，这个神父好灵验，好准的啊！不打扰你们了，再见啊！而只要来罗马朝拜，你就可以赎罪，因此有许多人就相信了，跑到罗马来朝拜。教廷呢，他则赚进了大把银子。后来教廷干脆来贩售赎罪券，只要花了钱买了赎罪券就可以赎罪，可以说一整个就是商业行为的考量。大头大师现在要出发步行一个地方，去到这个目的地，去为大家做一件惊天地泣鬼神的事，而他有一个条件，就是在他路程之内，如果他能够为福利金筹到5000万的话，我愿意我死在世人之中。这样的行为当然也免不了引起一些看得到问题的人想要做一些改革，但是一直都被教廷的庞大力量给压制，被送去天主教的异端裁判所弄死了。后来有一名叫做马丁路德的人，他是一名教导神学的教授，他因为不满赎罪券把耶稣所说的只要你相信就能够得到变成了只要花钱就能得到。后来他在读到圣经罗马书的因信称义的时候，才明白了称义靠的不是自己的行为，而是对神的相信。而他在仔细研究圣经之后，他发现了天主教的行径是如何的背离圣经的教导，尤其赎罪券更是毫无根据，所以他最后创立了基督教，此时的基督教又称为基督新教。与此同时，各地的改革声音也此起彼落，每一个改革的教派也都有自己的名字，例如路德宗、长老会、浸信会等等。感觉上基督教怎么那么多的门派，但是其实主轴都是要回归到耶稣基督所教导的方向，也就是圣经，以圣经为信仰的唯一依归。那故事讲到这一边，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样的想法？ AEO 是自己在找资料的时候不断的有一种熟悉的感觉，某些程度上也有不少宗教都是为了赚钱而设立了很多冠冕堂皇的理由，不知道大家是怎么想的呢？哦，对了，很多基督教的朋友一直都很排斥佛教都要膜拜偶像这件事情，我也是在这一次找资料的过程当中才知道，原来佛教也是反对膜拜偶像的哦。而佛跟基督教所说的造物主其实是一样的，关于这一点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聊吧，今天就先这样子，我们下周见，拜拜。